好久没吃肉了，今天来块大肥肉，能不能给这大肥肉来个小双击？哎呀，就这一块大肥肉，100个大洋没了。6公斤的海参才是最大补的，双击双击宝宝。据说帝王蟹必须吹着吃才好吃，咱今天吹一个啊，如果能吹出来赏我双击，吹不出来双击不要了。妈，吓死我了，我以为掉了呢，这么快就吹出来了，太好吹了。宝贝儿，双击双击，哇，嗯，肉质鲜嫩筋道，好吃。双击双击宝贝儿，花了300个大米买了这个，天哪，黑漆麻乌的鲍鱼，据说这玩意儿大补，俺也不知道呀。我天哪，哇，这个壳好漂亮，这真的是黑漆漆黄金大鳌鲍鱼。天哪，宝贝儿，能不能赏我个双击？哎呀，我的妈妈，这玩意儿内脏看你好心呐，我弟你们尝尝看好不好吃啊？天哪，我看着有点害怕哟。哎呀，天哪！能不能赏个大双击宝贝儿？太难了，吃这玩意儿得有勇气。真的，黑的发光了。肉挺好吃的，大补。你跟香个双击。今天吸一个10斤的澳龙，哇，超肥的澳龙。如果我能吸出来，请赏我个双击；吸不出来，咱就不要了，要了也是打脸。哇，这么肥，哇，拉不直啊！我再试一下，放心不要了，太尴尬了。今天来一个不一样的圈圈肠，这圈圈肠长了个大泡，哇，就喜欢吃这玩意儿，给你们尝一口，今天应该能爆汁。哦，嗯，哇，眼泪，来个小苹果，啊，啊，眼泪吃出来。哇，太香了，放肆放肆。今天花了一天的时间在家剥了这么6串虾尾巴，猜猜数数多少个，妹儿上脸溜。哇，这玩意儿这吃起来才过瘾，这才是小龙虾正确的吃法，再撒点小辣椒。哎呀，来个一口焖啊，焖得下给我双击。还是两口吧，嗯，哎，来点爆辣，啊，
双击双击。